在服务区捡了一个娃娃亲。不好意思，我同意了。那个苞米我都放餐盘里了，我就先走了。那先辛苦你了。没事，拜拜拜拜拜。哪去啊？那姨，我给他送回来，完了我就回去了。你还回去干什么呢？完了咱就吃一口得了呗。完了今天干一天活累够呛的。不是，他不累，姨。过年你跟小姨进屋去，完了我给你们做点好吃的，去。到点就行。干马班的人挺辛苦的，我给你理解。不用，那个我跟你说，我一点不累，我还能接着干呢。那个小姨，马上吃点啥？哎，姨我做吧，姨我做吧。不用你做，让给我陪你来唠嗑都行。完了，给你做好吃的啊。麻烦了姨。哎，我就完了。啊，行。为了节省各位的时间，我得简单概括一下，这一桌子菜都是小慧做的。一拿酒压俩喝点儿，还说晚上不回来了，然后喝酒就喝多了。嘿嘿嘿，知道你们不爱看喝酒之后的那个小片段啊，我们就不放了啊。就这样，明儿见。